智慧生活、智慧科技已经离不开我们的生活。现在人们几乎手机不离身，运用手机解决生活大小事 ，App 的辅助不在话下。而大家知道2019年下载最热门的 App 是哪一款吗？又是哪一款 App 让用户们花钱最多进行下载呢？以下这篇文章我们就来探讨2019年最畅销的 App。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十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，我是阿峰。我们今天的报道来源是在2019年12月19号数位时代的文章，标题是2019年 App 排行榜出炉，短影音又冲出一匹黑马，用户消费最多的居然不是 Netflix。 专注于 App 的研究调查公司 App Annie公布了2019年各项 App 排行榜，今年在 Google Play 与 App Store 双平台累积达1200亿次的下载，其中不包含第三方 Android 平台。1200亿下载的数量不包含 App 重新安装与更新哦。App 下载量对比2018年成长了 5%， 在消费金额上，双平台的消费金额达900亿美元。消费金额相较2018年也成长了 15%。 文章里面有几个数据跟大家分享。数据一，最常被下载的非游戏 App， Facebook 夺下了前三名。最常被下载的非游戏 App 中， Facebook 旗下产品一口气占据了前三名，包含 Facebook Messenger 与 WhatsApp， 另外 Instagram 则是第五名。而打破 Facebook 从第一名连线到第五名的则是第四名的 TikTok， 而在排行榜前十名中，第七名的 Likee 是新进榜的 App， 它是一款短影音的 App， 拥有许多的特效过滤功能，吸引了年轻人下载使用。观察前十名的非游戏类的 App， 你会发现不是社群的 App 就是影音的 App。 由此也可以看出，现在年轻人可能常以影音短片分享在社群媒体当中，所以热门的 App 中多集中于社群或是影音的服务。在游戏类的 App 中变动较大的，除了原本就非常热门的吃鸡游戏 Free Fire 我要活下去、绝地求生外，另外值得要注意的来自于土耳其游戏公司 Good Job Games， 旗下游戏占据了4、5、6名。该游戏公司专门开发玩法游戏简单的休闲游戏，虽然轻量却容易让人着迷，因此都拥有相当大的下载量。数据二，最赚钱的 App Pokemon Go 仍在全球前十名。讨论最为赚钱的 App 之前，必须先从订阅制说起。因为根据 App Annie 的资讯统计当中，从2018年年底开始到2019年9月为止，前100名非游戏类 App 大约有95% 都提供了订阅功能。而在2019年需花费的 App 前十名中，都是提供音乐、影像服务的 App， 例如第二名的 Netflix， 第三名的腾讯视频，第四名的爱奇艺。前十名中有六名都是关于音乐、影像服务的 App， 但2019年第一名最为赚钱的非游戏 App 居然是交友软体 Tinder。在游戏方面，最为赚钱的 App 在台湾也是相当热门的 FGO 拿下了第一名，而老牌的 Candy Crush、 Pokemon Go 也都还在榜上，风靡台湾的天堂 M 也榜上有名。游戏类别 App 中最大的赢家还是腾讯，除了腾讯自行开发的传说对决拿下了第二名，与绝地求生也拿下了第十名，其他榜上游戏也都是腾讯直接或是间接持股的公司。数据三，急速赚钱的明日之星 App 有谁？哪一款是吸金速度急速成长的 App？ 在 App Annie 2019年公布的非游戏类 App 中，比较特别的 App 包含第一个大流量的 Google 云端硬碟方案 Google One， 以及体育串流 DAZN 教软体 Bumble 的 App。 吸金急速成长的游戏 App
还是腾讯为最大赢家。吸金速度最快的游戏类前四名仍是腾讯公司旗下所开发的 App 中，但是其中比较特别的游戏由 Square 就是史克威尔推出的《勇者斗恶龙 Walk》，它与 Pokemon Go 有点类似，都是需要走路探索的游戏。目前在日本以外的地区，游戏内容仍不比日本丰富，但却能进到急速赚钱的排行榜当中。好的，今日的每日商业就到这边。你会发现商业非常的好玩，每一天我们所做的事情都可以成为商业的一部分，当然里面包含了我们今天所讲的 App。 了解 App 也是我们可以了解全世界，让我们可以更国际化的方式。你的手机有装载以上刚刚所说的 App 吗？如果没有就赶紧下载吧，但是不一定要消费啦。最后想邀请每一位对新创商业科技有兴趣的朋友们，欢迎点击下方资讯栏连结加入焦点观点 Plus， 让我们一起讨论世界商业的生态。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，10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